观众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 Hogwarts 魔法城。那今天可以看到魔法城开放给各位 Muggles 进入。那这个所有的 Muggles 也是平凡人，很少看到有这些魔幻的场景嘛。但是还可以今天开放给各位来参观一下，看一下周围好不好？我们现在是冬天，非常的寒冷，寒冷，屋檐上都有水库要滴下来。谢谢，我先走了，再见。